京都这座古老的城市，拥有着丰富的历史和文化底蕴，同时也是一座充满魅力的城市。在这里有许多著名的景点，其中10大必去景点是必去的必看之地。1. 金阁寺，位于京都市左京区的金阁寺，是日本最古老的木造建筑之一，也是京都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金阁寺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每层都有一个宝塔，整个建筑金碧辉煌，非常壮观。2. 清水寺，位于京都市北区的清水寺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寺庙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寺庙之一。清水寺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5重塔楼，整个建筑白墙红瓦，非常美丽。3. 银阁寺，位于京都市左京区的银阁寺，是日本最古老的木造建筑之一，也是京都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银阁寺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2层楼阁，每层都有一个宝塔，整个建筑银光闪闪，非常壮观。4. 八坂神社，位于京都市中央区的八坂神社，是日本最古老的神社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神社之一。八坂神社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整个建筑金碧辉煌，非常壮观。5. 伏见稻荷大社，位于京都市东山区伏见区的伏见稻荷大社，是日本最古老的神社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神社之一。伏见稻荷大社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每层都有一个宝塔，整个建筑非常壮观。6. 金阁寺庭园，位于京都市左京区的金阁寺庭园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庭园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庭园之一。金阁寺庭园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每层都有一个宝塔，整个庭园非常美丽。7. 清水寺庭园，位于京都市北区的清水寺庭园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庭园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庭园之一。清水寺庭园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5重塔楼，整个庭园非常美丽。8. 八坂神社庭园，位于京都市中央区的八坂神社庭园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庭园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庭园之一。八坂神社庭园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每层都有一个宝塔，整个庭园非常美丽。9. 茶道博物馆，位于京都市中央区的茶道博物馆，是日本最古老的茶道博物馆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博物馆之一。茶道博物馆的建筑风格独特，外观为3层楼阁，整个建筑非常壮观。10. 花见小路，位于京都市东山区花见小路，是日本最古老的花见小路之一，也是京都最受欢迎的花见小路之一。花见小路的建筑风格独特，两侧都是花草树木，非常美丽。以上就是京都10大必去景点的介绍。如果你来到京都，一定不要错过这些美丽的景点。还没订阅的朋友们，别忘了点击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我们可以每天陪伴你，让我们一起享受生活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